今天是感染后的第7天，还是没有口味，但是想吃鱼。有没有大口鱼？不管是哪一个金沙，来，给试一下5个的5.43嘛的。啊，对，好，来帮忙。今天就吃这条鱼，但是还是感觉肚子很饿，今天是我感染这个奥密克戎的第7天。今天还在船上的时候，就感觉还是想吃鱼，感觉肚子有点饿，但是呢，要想吃点米饭或者什么东西，这个还是不想。但是想吃鱼，我就今天去市场上买了一条鲈鱼，把它做了一下，我现在还没开吃。但是呢，别的症状呢，基本上呢就是说鼻塞啊，还是有一点点，喉咙还是有一点点痒，但是咳得很少了，睡眠也很好，而且这个感觉有饥饿的感觉。所以今天第7天来讲，就是说按这个就是感染以后的这个情况来看啊，我应该还过2天应该会完全康复了。但是呢这几天啊真的是吃了很大的亏，因为这几天基本上没吃什么很多东西，而且呢讲不但是没吃很多东西的同时啊，其实还拉了一点肚子。所以这几天来讲，我本身也不是应该也不算胖吧，应该算是个正常的一个体型，因为我一直有游冬泳，我对这个运动项目啊一直就是说几十年一直没有中断，所以来讲我这个体型啊，包括我的这个体重啊，一般都是正常范围。但是今天从我自身的一个感觉啊，就是说我应该这个感染这个病毒的这个7天里面啊，我的体重应该是减轻了不少，因为我的脸上皮都打折了。再一个还就是什么呢？就是说今天就是主要是这个感觉到很饿，虽然感觉到很饿的，想来想去呢，就想吃这个鱼。这个鱼呢，说实在的，我一个人吃的话，这条鱼的话，我估计我吃不了多少。为什么呢？这条鱼有1斤多，那些鲈鱼都是肉啊，是吧？所以呢，能够吃多少？今天一天就吃这条鱼，还是有点渴。所以我建议大家就是说，在这个以后的这个疫情当中啊，能够尽可能的，就是说按这个传染病的这个防治的这个方法严格执行，因为感染一次啊，确实还是身体很吃亏的。尽量的不感染。你像感染的话，像我这样体质啊，各个方面都是应该算还是可以的，是吧？还吃了这么大的亏，我相信要是有身体不好的话，那真的是还是那还是有一定的危险性的。所以我觉得就是说平常啊，大家一定要就是说注意出门戴口罩，特别是那个密封的环境当中一定要戴口罩，这是第一个。第二个就是要勤洗手，而且来讲就是说回家以后啊，要用那个盐水啊漱口。因为我有这个鼻窦炎，我倒是一直有这个习惯，就是说用盐水啊
冲那个鼻腔，我专门有个工具，冲鼻腔。所以呢，我在这个方面来讲呢，就是说以前我，也这个方面我倒是，也一直保持的比较好。希望大家也经常洗鼻腔啊，用盐水漱口啊，这个肯定对这个奥密克戎这个感染是避免感染是有很大的帮助的。基本上今天来讲就是说，我刚才出去买这条鱼的时候，我觉得我走路啊各方面来讲，没什么感觉，很轻松。本身来讲，我的肺活量啊、运动量以前来讲就是一直保持一个正常的锻炼状况，所以我的肺活量各方面来讲都还是挺好的。今天走出去来讲，我就和平常也没什么差别，只是来讲就是咽喉还是有一点点痛，鼻子还是有点堵塞。其余的来讲就是说，还是看看吃这个鱼吧，看看吃鱼能够吃出味道不？好辣！和平常的口味相比来讲，还是那个对这个味道感觉还是没那么挺深，感觉好淡的，没什么味道。但是尽可能的我尽可能的多吃吧。这个就像一台车一样的，我要有油啊，是吧？要有容量啊。这几天当中来讲，基本上没有吃饭，就是吃一点汤圆的，各个方面啊，肉就根本就不想吃。所以来讲，就是尽可能的，就是说，不感染是最好是不要感染。这个感染了以后啊，确实还是挺吃亏的。所以我今天就和大家分享到这里，希望大家能够在我的这个分享过程当中能够得到一些有益的借鉴，也希望大家能够健健康康、平安安度过这个疫情。好，我今天就和大家聊到这里了，拜拜。